这个女孩想要上厕所，却被母亲严厉制止，因为滑冰课一小时500块，上厕所的时间就会浪费30块。那女孩没办法呀，只能憋尿继续练习。结果啊，她低头一看，女孩目光呆滞，尿裤子了咋办？谁知母亲居然命令她继续滑。女孩名叫小美，她和大部分孩子一样，没有美好的童年，被家长打骂那是家常便饭。但幸运的是，小美父亲对她很好，经常陪伴外出打猎，还给小美做貂皮大衣。可是父亲很快就无法忍受母亲的性格，毅然决然抛下他们母女俩离婚了。面对女儿的苦苦哀求，父亲还是驾车离去，因此变成单亲家庭，导致小美越来越高冷，动不动就口吐芬芳，甚至不再愿意练习滑冰。某天，一个男孩想要看看她发育正不正常，小美就直接一巴掌把她送进警局。就是这么个女汉子，居然没过几天就遇到了一个改变她人生的男人。他不仅不怕小美，还拼命夸她漂亮，尤其是滑冰的样子，最美。两人迅速坠入爱河，还让小美有信心重拾滑冰梦。可情场得意，赛场失意，很快她开始参加国际滑冰大赛，其他运动员都是舒缓的音乐，优雅的舞姿，可到了小美这边，竟画风突变。哪怕是技术再高，也无法博得评委们的青睐。对于他们来说，小美的表演只能用0分来形容，因为花滑是一项高雅的运动，应该像羽生结弦那样才对。而小美这种舞风，他们并不认同。得到这样的回应，小美自然是不服气啊。回到家后，没想到母亲还冷嘲热讽，气得她直接扔出一把刀发泄。她固执地认为自己的花滑没有问题，于是小美选择再次参加比赛。这回教练好心劝导，让小美改变性格，改变着装，说不定还能拿个好名次。可他就是不信邪啊，不撞南墙不回头。果然这次比赛得分依旧很低，他再也无法忍受，直接冲上赛场质问。可比赛就是要有比赛的规则，冲着评委席大喊大叫也不会改变什么。就像冬奥会上韩国选手的种种行径，自然不会有好下场啊。这个女孩拥有一流的花滑水平，却被评委打出最低分。她愤怒地冲到评委席，认为评委是韩国请来的吧，有黑幕啊。这是一件发生在赛场上的真实事件。曾经的米国花滑界只有两种选手能够获得认可，要么是娇小可爱的少女，要么是优雅大方的淑女。而像小美这种大大咧咧的女汉子型，甚至连运动服都是自己缝制的选手，是绝对不可能拿高分的。因为在评委眼里，这种贫穷的人配不上高雅的花滑运动啊。可小美就是不认命，她要用自己的努力赢得所有人的尊重。很快又到了比赛这天，小美还没进场就听到一个男人的羞辱，但哪怕背负着嘲笑上场，小美也无所畏惧。比赛开始，在滑雪场上的小美翩翩起舞，她想挑战花滑界最高难度动作旋转3周半跳跃，所有人的目光都聚集在她身上。小美成功了，她凭借自身的实力为自己证明荣誉，掌声。可也是这一跳彻底改变了她平凡的生活。赛场上她一路过关斩将，代言广告也是接到手软。面对这些荣誉，她膨胀了，对丈夫的态度也是越来越蛮横。丈夫无法忍受，开始对她家暴，这段婚姻逐渐走下坡路。小美身心疲惫，只能选择离婚，情场失意。同时赛场上也光鲜不在，频频失误让她的成绩一落千丈。在最为重要的冬奥会上，小美同样出现重大失误，一时间小美不再是卫冕冠军，而是一个失败者。现在她变得一无所有，只好去餐厅刷盘子维持生计。直到这一天，曾经的老教练找到她说，下一届冬奥会将是小美唯一翻身的机会，能不能把握住就看她是否真的有奥林匹克精神。这个女孩每天5点起床跑10公里热身，不吃不喝练习芭蕾舞8小时，但她不是在减肥，而是为了在冬奥会上拿下一枚金牌。然而这次尽管她已经竭尽全力，花滑动作也非常完美，却还是被评委打出了低分。小美不甘心，趁着比赛结束追上一名评委质问低分理由。为什么比赛不看水平还要看家庭呢？离过婚就得扣分，这是什么逻辑啊？可就算他再怎么抱怨，现实就是如此啊。因此小美为了获得下场比赛资格，不得不找前夫复合，殊不知这才是噩梦的开始。就在冬奥会之前，小美收到一封死亡威胁，信中放话警告，如果她敢上场比赛就会有人打断她的背。这事很快被前夫知道，他当即就认为是对手干的，于是立马喊人先下手为强。万万没想到大家下手太重，意外
外打碎了对手的膝盖，再也无法滑冰。这件事引起巨大轰动，赛事紧急停止。可没有人知道这封威胁信其实就是前夫发出的，理由竟只是为了出个名。与此同时，小美好不容易获得冬奥会预赛资格，对此事毫不知情，媒体却不打算放过她，直接围堵质问是不是小美雇凶伤人了。这下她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啊，没办法，只好先当众道歉。这比赛越来越近，她还得扛着舆论压力，所有的情绪都不能表现出来，要以最饱满的热情比赛。小美已经一无所有了，这是她唯一翻身的机会，可终究事与愿违。比赛过程中她的鞋带断了，小美哭着祈求评委再给她一次机会。虽然大家同意她的申请，但小美最终只能获得第八名，距离金牌遥不可及。小美没有机会了，迎接她的是雇凶伤人的审判，3年缓刑，10万罚金，而压死她最后的一根稻草便是终身禁赛。但他会对生活妥协吗？没有。出狱后，他转行做一名拳击手，专门和男人婆打拳。小美知道，既然不能再做滑冰场上的女王，那就干脆做自己的女王，为自己活得更加精彩。愿你也能为了梦想收获意外之喜。